Hello， 大家好，我是瑞金。我现在是从那个榜罗镇去往通渭的这个路上我从这边过来以后，我发现这边这个沿路的这个应该在这边应该叫原上应该叫就白鹿原的那个原或者我们习惯的把它呢可能叫梯田我觉得这边真的特别漂亮大家可以看一下，真的特别有意境，特别这个比所谓的一些梯田我觉得都要漂亮很多这里是大家可以看一下，这边的土地呢都是这种的泥土，这种土呢都非常黏看一下那边多漂亮的地方这都是因为原来的时候他们都说是有这种围字因为我现在不理解什么叫围字，我在想是不是就前面那个位置就是一个围字，就是说红军长征经过的时候然后当地的一些地主或者一些有钱人然后他们就躲到围子里面去了。因为这个围子呢我一直没明白是个什么东西但我在想是不是就是前面那个地方，前面那个位置是那个围子。往远处看，这梯田真的太漂亮了，如果现在有太阳的话那更漂亮我们现在呢还是那个一下吧，还是航拍一下。When I think about you and my heart starts to warm, it's like a bomb. When I dream about you, I just wanted them to stop, not wake up. Get up on your feet, get up on your feet. We can dance, we can dance. Get up on your feet, get up on your feet. We can dance, we can dance. When I can't see you, my body's like a storm, out of control. When I try to talk to you, everything seems so right. I am so wrong. Get up on your feet, get up on your feet. We can dance. 这里的羊好多呀！我今天呢，这里叫中荣湾村我今天就准备停在这个位置了，在这边玩一会儿，或者再去上那个土围子上面，是不是那个围子？上那个上面看一看。我们现在已经爬到这个土围子里面了，哇，这家伙爬的人5脏6腑都疼。我看着没有多高，但一爬起来就不是那么一回事了这个土围子是干什么用的呢？